一起顾健康，大家好，我是李嘉玲，欢迎收看今天的一起顾健康。您知道吗？盲目性补不但呢可能没补到，反而还会影响到脏器排毒哦。中医师就建议了，选择可以进补又可以排毒瘦身的味噌比较好。 因为呢，属于大豆类的味噌，不但可以舒缓你的肠胃，促进血液的流通之外，其中的皂素呢，还可以阻挡小肠吸收过多的油脂。 各种锅物补汤就怕太补了，还会影响脏器排毒。或许试试摄取干粮的食材，如味噌是不错的选择。那味噌它也是一个豆类的，所以在进入到我们的这个秋冬的时候，其实黄豆还有黑豆这些都是我们可以去在这个药膳里面可以加进去。味噌的主要原料为大豆，富含类黄酮素及大豆皂素。类黄酮素为强效的抗氧化剂，能扫除体内坏细胞及毒素成分；大豆皂素则能阻挡小肠吸收过多的油脂及糖类。 舒缓肠胃，促进血流。但是问题也在这里啊，因为有时候颗粒比较小，所以有胃酸比较多的人，可能这个 miso 呢就不能说，一下子浓度太高，免得他吃下去就觉得这个胃呢就开始闷啊，就开始会胃酸太多。怎样达到效果？其实像是味噌汤、味噌冻豆腐、味噌高丽菜等，就是简单的食补。不过要记得，还是要适量摄取，才不会造成身体过多的负担。 好，另外还有不少人会选择吃火锅来暖身，但是呢，也有些人买这个火锅的高汤调理包，浓缩高汤块啦，回家煮。不过您知道吗？北医大的附设医院营养室检视了市售的高汤包产品之后，发现有超过80%以上都是属于高盐的汤底哦。如果呢你没有加水稀释的话，一餐可能就会把10几公克的盐都给吃下肚，而影响到健康。 吃火锅想喝热乎乎的高汤，现在不用花时间熬，高汤包到卖场买就有现成的。倒汤包再加热，最后再加料，不一会好吃的火锅马上好。只是小心享受美味火锅的同时，过多的盐分也跟着吃下口。它的含钠量如果是超过700毫克以上的时候，其实都是属于这种比较高盐的汤料。那在吃的时候，可能就要适当的控制分量。北医大附设医院营养室检视市售火锅高汤料理包后发现，若以每100 CC 钠含量700毫克的高盐标准检视，10款产品就有8款属于高盐类。其中像是这款麻辣红汤，含钠量就有近900，还有这款盐味地鸡火锅和豚骨锅，钠含量也都超过700。 民众若未加水稀释，一餐可能把10几公克的盐给吃下肚，影响健康。营养师说，若汤底每100 CC 钠含量若低于400毫克，则代表1碗火锅汤底可供1人份食用；若介于400和700毫克之间，则代表可供2人使用；超过700，则表示1碗火锅汤底至少可供3人使用。虽然你汤底是很低盐，可是你可能又沾了酱油、沾了这个辣椒酱的时候，其实那个盐量也相当可观。营养师建议不想摄取过多的盐分，除了看清楚营养标示，此外也建议民众可以自己熬煮汤头。此外，像是蘸酱还有饺类也尽量少吃，因为这类的火锅食材盐肯定都加不少。只要多留意，火锅也可以吃得健康无负担。 久坐不动，研究发现哦，这健康老人卧床10天的话，就会少1公斤的肌肉。那如果说是生病的话，这肌肉呢会消耗得更快。而年轻人则是应该要小心脂肪囤积养成的贵妃腰。医师就提醒了，冬天更应该要出门运动哦。同时呢，还要多补充优质蛋白质，可以帮助增加肌肉量，还有减肥哦。 现代人吃多久坐少运动，脂肪堆积一层又一层，小蛮腰变成贵妃腰。想要甩开腰间肉，跟着教练这样做。觉得就是可以比较建议，就是你可以练习，就是维持收小腹，对，然后也可以让你的骨盆是维持在一个比较好的位置上。那其实这样子的话，它对于腹部的训练其实也是一个有很大的帮助。除了要多运动，研究发现，健康老人如果不动10天，肌肉就会少1公斤。医师建议多摄取优质蛋白质，早餐可以从鸡蛋、牛奶中获得，午餐则要搭配鱼或瘦肉，晚餐再吃点豆类，同时也要补充维生素、矿物质，像是各种蔬菜水果。鲑鱼是很好的蛋白质来源，可是假如鲑鱼是用煎的，哦，那就是或者是用炸的，哦，那可能这些鱼类它可能就是会摄取过多的油脂，哦，所以基本上蛋白质是很好。假如说他胃肠有一些胃酸逆流或者是胃溃疡的人，哦，那就不建议摄取太多蛋白质。医师提醒，进入冬天更是要少油腻，多运动。早餐可以喝燕麦取代蛋饼油条，吃水果取代饼干零食，并搭配规律运动，才能成功赶走贵妃腰。
臀围比较大的女生常被认为，是不是太胖了，甚至呢是不健康的象征。但是最新的科学研究发现，女性的臀围越大，其实是越健康哦，而且罹患慢性疾病的几率也比较低。亚洲女性爱美，瘦身最在意的就是屁股、大腿胖不胖。但你知道吗？臀部越大，很有可能越健康。有最新研究显示，女性臀围越大，其实越健康，而且罹患慢性病的几率也比较低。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一般脂肪分为内脏脂肪以及皮下脂肪。内脏脂肪跟皮下脂肪，那皮下脂肪对健康的危害不大。真正会危害我们健康，也就是会影响到血压、血糖、血脂的是内脏脂肪。皮下脂肪累积大多都在大腿以及臀部，内脏脂肪反而累积在肚子里。虽然内脏脂肪运动就会容易消除，反而皮下脂肪比较困难，但皮下脂肪可以帮助拦下体内的内脏有害脂肪，减少发生心血管疾病风险。今天假设你没有储存在臀部这些皮下脂肪，那你可能游移就会跑到我们腹部的内脏脂肪。那这个时候危害就会出来了，但也不是让你越胖就越好。照常来说，男生腰围尽量控制在90公分之内，女性则是80公分以内。医生也提醒，女性更年期过后荷尔蒙改变，可就没那么幸运。更年期之后，因为女性荷尔蒙下降，那么这些脂肪就会全部位移，会移到内脏脂肪。另外，研究也证实 Omega-3 脂肪酸有助大脑发育，而臀围越大的话，身上就会有越多 Omega-3 的脂肪酸。这种脂肪酸与智力都有正向的相关性。没想到臀部大也有这好处。而许多人退休之后想要多运动来维持健康，登山甚至挑战100岳成为了人生的下半场目标。但是呢，医师提醒了，50岁就是登山运动的天花板喽，因为要避免伤害到你的膝关节。还有，如果说平时只要做一点运动就容易软脚的人，也表示你的下肢肌力本来就不够好，所以最好也要避免登山。一步一脚印，沿着登山步道走，晒晒太阳，看看绿树，还能登高远眺美景。运动就是以爬山为主的。对对对，有爬山更好啊，只是膝盖真的有一点吃力一点啊。登山也成了中年过后休闲活动的最佳选择。只不过，医师提醒，如果您的膝盖开始发出声响，或是走路容易软脚，恐怕不适合爬山。50岁以后的中年人那比较不建议登山或是长间蹲的这个运动。那它容易造成退化性关节炎的加重，或者会造成软骨的更加磨损。在下坡的时候我们的膝盖关节会承受比较多身体的重量，坡度高于20到40度，特别是下山时，全身重量都靠膝盖撑，除非大腿肌力训练够，否则50岁以后的运动最好还是以游泳、健走为佳。最简单的方式是强化大腿的肌力的训练那平常简单的运动像是游泳、踢水。年轻人膝关节磨损修复快，所以越早挑战登山活动是越好。另外，长期爬坡、上下楼梯也会增加足底筋膜炎发生。年纪越大，最好还是做些缓和运动比较好。那膝盖关节有问题的民众该怎么办呢？尤其是只要是天气转冷的时候就会不舒服。其实这时候不妨利用家里头的吹风机来改善这不舒服的症状。而这样舒缓的方式其实有一个特别的名字这中医师呢就称作温治疗法，利用热风让关节回温，促进血液循环。不过医师也提醒，吹的时候呢要记得保持20公分以上的距离，避免烫伤。天气变化大，很多人的筋骨关节就跟着动尾调，常常这里酸那里痛。除了去给师傅推拿按摩，您其实也可以尝试拿出吹风机，针对酸痛部位吹一吹。吹风机的话，它本身就是可以快速的提高局部的温度，那改善局部的循环。用热风舒缓筋骨酸痛，也称作温治疗法，因为不会直接接触肌肤，所以比较不会有烫伤问题。不过医师提醒，吹的时候最好还是要保持15到20公分距离，同时要变换部位，避免对着定点狂吹。另外，糖尿病患者其实并不适合。糖尿病的病人呢，他的这个末梢的循环或者末梢的神经比较不敏感，就容易烫伤。第二个呢，在使用吹风机之前呢，你要在局部上呢，能够先抹点水或者抹点油之类，让它这个皮肤不会因为吹风机而太过于干燥。解决老人的关节酸痛问题，除了吹风机疗法，医师也建议可以热敷或是贴药膏，都可以有效舒缓。但若是已经出现疼痛感，就不适合继续热敷，最好赶紧就医检查。而
根据了日本的最新研究，其实保暖工作没有做好的话，还有可能会增加失智症的风险哦。随着现在失智症病患出现的这个年龄的这个已经越来越年轻了，而政府呢也决定帮长照人力提高薪资，最高可领到5万1。日本专家提出，保暖增加血液循环，能够让负责产生身体能量的粒线体增加，延缓老化，甚至是失智危机。保暖是很重要避免它就是产生这个心血管的一个问题。未来碰到失智的机会是会比较多一点。预防失智才是延缓失智症年轻化的正确途径。但面对少子化、人口高龄、长照人力缺口，就怕越补越大。照专它是一个从3级的这个薪资3万3调到4万5之外，那另外一个他做2年后表现优异的话，他可以成为照专督导，最高1级可以到5万1的薪资。将照管专员薪资升等急剧从3级提升至7级，我们是很高兴的。可是呢，其他的场域就痛苦了。这样机构他们就开始确认了，又要增加他的人力，又要增加他的财务，所以他很清楚的，明年机构大概都要增加收费，就怕人力成本转嫁到民众身上，增加负担。打鼾太厉害，当心这颈动脉狭窄。国内最新研究发现，这鼾声的频率如果越高，震动越强的话，可能会伤害到邻近的颈动脉管壁，而引起发炎增厚的状况。就一名50岁的男子，这打鼾的声音实在太厉害，打到跟太太分房睡。而就医的时候，发现他的颈动脉已经轻度硬化了，发生心脏疾病的机会也提高了2倍。睡觉打鼾不是睡得太熟太沉，恐怕真的是种病。先来听听这个声音。鼾声音频高亢又急促，现在研究发现可能会造成颈动脉狭窄，加速动脉硬化。他是因为严重的打鼾来就医，那在临床上面来讲的话，他并没有出现说有呼吸中断啊，他的颈动脉的厚度大概是1.04 mm 左右，那跟平常的0.65左右的这个厚度来讲，它明显的是变厚了。过去知道睡眠呼吸中止容易提高心血管疾病风险，原来声波震动也可能伤害血管管壁。剧烈的震动，或是声波的吸收，或是声音的刺激，然后造成损伤。可能的假设就是，当鼾声在产生所谓的音波震动的时候，它其实会加速颈动脉对胆固醇的吸收，加速吸收的时候，它自然也会先变厚。简单来说，就是鼾声响亮、急促，或像是从喉咙发出的刺耳鼾声，最好都不要小看，尽早治疗才能预防更多疾病发生。而假如说你的身体不舒服，看医生一直无法痊愈的话，其实建议你可以换个医师来咨询。就一名部落客分享说，他的宝贝儿子感冒生病，都带去给住家附近的某一位明星医师看诊，结果迟迟都看不好，最后呢去大医院检查后确诊是鼻窦炎，还得知在这诊所每次免费抽鼻涕，其实都有刷健保卡，等于说呢2个月时间就在同一间诊所就诊了39次。呼吸用力。天气说变就变，不少小朋友一有感冒症状，家长就是带着往诊所跑。一有什么不对的话就带来。要持续性的打喷嚏或咳嗽，然后可能观察个2-3天。有家长在网络分享，带孩子在新北市某明星诊所看诊，儿子被当过敏和感冒，2个月看不好，变成鼻窦炎。霹雳的是，明星诊所说免费抽鼻涕，却未告知使用健保卡，到大院才知道，2个月就累积39笔就医记录。免费这句话，我觉得是有问题不应该跟病人讲说我是免费，然后叫你一直来。流感和感冒最大差异是会伴随高烧不退，并肌肉酸痛。如果过敏或感冒没治好，引发鼻窦炎，会出现浓鼻涕，甚至引发头痛。反复和慢性咳嗽，则要小心是气喘。鼻子痒眼睛痒会一直揉流的是清清的鼻水，这种是要考虑过敏。感冒过敏，然后呢，接下来因为没有好好治疗，就产生这个鼻窦炎的并发症。生病了不是吃药就好，也绝非明星诊所就挂保证。民众可以申请健康存折，掌握看病记录和所有处方，提供下一个医师参考，找到真正病因，更快更有效。小朋友感冒一直没好，其实别老是怪孩子的抵抗力太差，最好呢赶快找医师来检查清理一下耳道了。
因为医师强调，这有时候呢，耳屎太多或是太大的话，会挡住耳道，而忽视掉耳内的状况。而其实小孩子因为这个鼻耳的结构呢还没有发展成熟，所以感冒的话会比大人更容易引发中耳炎。而如果延迟治疗的话，恐怕会造成耳膜破损、流脓，甚至呢还会有听觉退化状况。家长们最怕的就是小朋友感冒生病。新北市就有1名2岁小孩感冒超过2个星期，却还是不停咳嗽、流鼻水。就医之后才发现，原来是耳朵里的超大耳屎在作怪。在小孩子看耳朵是一个例行公事一样的东西，症状没有好，或者是发烧持续太久，或者是本来没有烧的突然间烧起来，你一定要去检查耳朵。医师强调，小孩子感冒特别容易引发中耳炎，因为还没有发育成熟，所以小朋友的耳咽管跟鼻咽管是平行相通的。如果有痰或是鼻涕，这些感冒病菌就容易流进耳朵，引起发炎。相较之下，大人的耳咽管比较高，跟鼻咽管呈现45度角，就比较不容易感染。通常来讲，你如果不用看，是有时候它造成耳膜里面化脓啦，或者是蓄脓，然后破裂，有时候将来会影响到他的听力。医师提醒，小朋友如果感冒超过1个礼拜，都还是一直咳嗽、流鼻水，或是突然发高烧，就应该赶紧就医检查耳朵。若是延误治疗，耳膜已经破损或是流脓，恐怕会造成听觉退化。嘉义市有名妇人到外面去吃宵夜，但没有想到还没有吃完，吃到一半就突然全身僵硬，双手变莲花指，就连双脚呢也卷曲了，吓得家人赶紧打电话叫救护车。原来妇人是因为吃到了辛辣的牛肉面跟红油炒手之后，疑似过度换气，开始出现了头晕，差点喘不过气。他过去有什么疾病？有气喘是不是？妇人表情痛苦，嘴巴微张，努力呼吸，身体僵硬，动弹不得。医护人员抬来担架，大伙儿赶紧将人紧急送医。来到连锁豆浆店吃宵夜，吃到一半竟然喘不过气，双手也变莲花指，双腿僵硬卷曲，家人好心急。吃了1颗红油抄手，然后2块蛋饼，然后吃了几口面就呛到，头晕，然后就开始呼吸喘不过气。原来这名50岁的李姓妇人疑似就是吃到辛辣食物导致过度换气，只是连店家也说从没发生过。有可能是辣油加太多吧，都没有量力而为。绕过这种吃辣被呛到的话，店家说辣度普通，也从来没有其他客人抱怨过太辣，连医生都说吃辣造成过度换气非常罕见。不过要解辣有配包，你就喝牛奶。因为牛奶是一个脂肪，它会把你的味觉把它淡化。只是妇人吃宵夜却惊险送医，恐怕下次辣的食物碰都不敢碰。另外爱吃重咸重口味的人要小心哦。除了呢这个肾可能会造成负担之外，还有可能要注意会有骨质疏松的危机了。国内研究就发现，习惯高钠饮食的人，骨松的风险是一般人的1.57倍。而且统计发现吃一碗欧阿米刷这个面线呢，就已经超过了人的一天钠的建议摄取量了。好想吃火锅，但是这一吃，您知道总共摄取了多少的钠吗？爱吃重咸不止影响肾功能，医师提醒还会骨质疏松。身体如果摄取了很多的钠，就必须要排掉一点钙，所以我们身体阳离子量才不会太多。那原则上，我们只要每摄取100毫克的这个钠的时候，会尿中排出1.4毫克的钙。一般人每天摄取的钠大约在1到2000毫克，但是医师观察发现，现代人每天平均都摄取至少3-4千毫克的钠。再看看像是蚵仔米线、火锅、羊肉炉，还没算调味料的钠含量就逼近4000毫克。其他像玉子寿司、咖喱饭，一餐的钠含量也很高。50岁以上的调查，骨质疏松症大概女性每3位会有1位，男性每4位会有1位。那一旦发生骨松性的骨折，它的死亡率在第1年竟然可以高达20%。而预防骨质疏松，也要先把姿势调整好。平常可以透过靠墙训练，再做点向下蹲的动作，让骨质越来越健康。欧美正在流行的壶铃健身，广回来要教大家喽。